有开始了，哦，还有2分钟，这什么烂首播啦，白痴哦！新增，过去，我来啊！犀利眼泪来了，嗨，你好。欢迎，我要听我自己声音。救命！救命！台主，你生日哦？对啊，我生日啊。不要啦，台主没有生日。哎，还有1分钟，先感谢我。不是，先感谢我。等下你被挡住了，你被挡住了。哇！生日快乐，波浪生日快乐！旁边那个蓝蓝的有圈圈。哦哦哦！感谢水里。干嘛啦？感谢风佑。菲匹波斯跌脱繁星919。喂？喂？喂？是肚子。对啊，我还在打报告，救命啊！哎，倒数。30秒，我已经19秒了，你还30秒，看我的排版。怎么那么累的啊？已经19秒了，我太久了吧？肚子快，9、8。为什么我在15秒？我已经7了。你们这些人，3、2、1，累。这是公审吧？这是公审啊？算吧。哎，你台没画面呢？有啦有啦，我拉好了。哦。延迟啊，延迟。为什么你生日那个头是我、啊？生日快乐！因为我跟你好像玩到一起争执的呢，希望你不要放在心上。我知道你只是嘴巴坏了点，但是也是挺照顾人的。最近你也突破10万订阅啦，一起向上前进吧！你们加油！在这边还是祝你生日快乐。有点小声。好，没事，我走了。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认识你差不多4、5年了，从一开始认识的时候觉得你要帮我打报告吗？对于画画以及玩游戏都很认真的人，那希望你未来也可以继续朝这个方向努力，就是展现自己的画作，然后跟大家一起同乐。那生日快乐 ！Hello， 繁星，我是小雨，那在这里先跟你说生日快乐啦，然后就祝你的实况可以越做越好，今年也突破10万了，然后可以收服更多的兔崽子们，继续成为伟大的教主吧！生日快乐 ！Hello， 繁星，生日快乐！恭喜你今年也达到了10万订阅啦！那我们大家就继续努力下去吧，就这样，生日快乐，拜拜！哟，繁星。我单就比我妹爹都够在意吗？哇，怎么找到的啊？想要来日本找我玩。今天是你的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！你还不？开心不？开心啊 ！Hello， 繁星，我是阿神。干得过你要这一张图？你画给我的那个更贵的图很可爱，我到现在还记得。那你要不要尝试吃吃看兔兔？真的还蛮好吃的。Hello， 繁星，我是阿谦，祝你生日快乐。有机会再一起玩游戏吧。Hello， 繁星，祝你生日快乐。Hello， 繁星，我是米菲。嘿，想不到吧？我有参加这次的企划。虽然我们在台面上不太常说到话，但是私底下偶尔也会聊一些兔兔相关的东西。我看完之后都觉得受益良多，也很有趣。虽然我都是在群组一读的那一个，希望你可以跟点点永远好好的。繁星，生日快乐啦！哟，繁星，我是月兔，祝你生日快乐！哇，到底怎么找到的啊？繁星，生日快乐！我记得在家中，你现在是处于震惊，我们请你啊，吓死了好吗？月兔，你加油！繁星大家福生日快乐！
好，我是喵哈不怕死的超快速画图时间又来了，画一只繁星要哪久呢？大概就是超级留言。这个是有点长了，大概就是这个。我要说，喵哈的是他自己剪的，不知道啊。这样子，我只是负责把它贴上来，跟提示。那个颜色，哎呦，一句话讲完好难哦，怎么又我为什么每次又要来玩这个啊啊？等一下，哎呦，颜色错了，哎呦，这样子要多久了嘞？现在计时几分钟了呢？啊，随便啦、啊，繁星长什么样子啊？我忘记了啊，我好久没画啦，大概是这样子吧。OK， 搞定，很简单，对不对？画一只繁星就只要这么久哦，呵呵。秀一下，生日快乐呀，繁星啊！我跟苗一起祝你生日快乐，呜呼！Happy birthday， 祝你生日快乐！我是张猫咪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要好好照顾兔兔和布布哦。新繁乐快日生，生日快乐繁星，是不是低能啊？生日快乐繁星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。这样子快乐哦。Hello， 繁星，我是团团。听说今天是你的生日，那就在这边祝你生日快乐啦！也恭喜你 YouTube 订阅达到10万订阅，之后一起加油吧！知道多少岁的生日快乐啦！从一开始看你的心路故事框，到你开启的订阅，做你第一批的兔崽子，再到真墨的时候当上了你的墨的，算算也至少有3年多的时间了吧。虽然现在不常出现在你的实况，也很少在托我聊天，但我还是有不出声的偷偷在旁边看哦。嗯，也不知道还有什么东西要说。我就清唱一首生日歌给你吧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繁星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 恭喜老板又老一岁啦。嗨繁星，很开心这2年多来可以当你的管理员，然后偶尔帮你一些忙，然后我一直都觉得你对任何游戏都很有研究精神，希望你可以继续努力，迈向下一个里程碑。恭喜10万订阅！感谢消息的，我是我感谢超级留言水里找我参加这次的活动，拖了很久才录了这个，也辛苦后制人员了。好，我就废话不多说，交给下一位了。祝你生日快乐啦！哇，是不是长大、啊？声音是这样吗？繁星，祝你生日快乐！对他长大了，我从去年的事，人家不能变身吗？可以啊，恐怖、欸！人家只是变身了吗？我说长大了吗？真的，我还想说怎么不一样。拍片啊，影片啊，什么什么系列的挖沟啊，可以保持努力，加油！哦，对，忘了告诉你，这是管理群的 surprise， 给你的 surprise。嗨嗨，繁星教主，干嘛学人家？首先祝教主生日快乐！从最初的潜水看台到浮出水面后的各色土包子，一路从新大陆。Building Game 新入股看台到现在，很喜欢看教主的台，当然还有看可爱的布布。从当初兔我感现实的时候，
没认识几个朋友，到现在的大家庭可以跟大家一起嬉闹，还有最近的 YouTube 10万订阅，感觉人都老了。很高兴能当上 MOD 帮上小忙管管台的聊天室，虽然我不会用机器人，平常为了五斗米折腰，导致后来的深夜台都没有办法用杆来跟了 QQ。不过在生日秘密计划这次当然是一定要来跟风的啦。最后祝繁星919生日快乐。反正从开始订阅教主到现在也差不多三年多了吧，这次是第三次还是第四次祝教主生日快乐呢？算了，管他的，总之教主生日快乐。嗨教主，姐常又一年你的生日到了，虽然这一年你很辛苦，不过这次举办的活动有没有让你感到惊喜啊？不过啊，有没有感到惊喜，我都要跟你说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好，没有，拜拜。繁星，我订阅你三年多了，快感谢我一下吧。当时我还记得我是第29期的哦。太多话想跟你说了，但没有这么多的时间，就简单一点好了。恭喜繁星10万订阅，耶！繁星生日快乐哦！祝繁星早日娶祝福回家哦！祝伟大的繁星教主生日快乐！嗯，不知不觉原来确实了高九三年了。记得这秋是新入谷大家就在秋名字当动物的名字。当初教主开订阅的时候，那群也只有50人不到，现在也变了几百人的大家庭嘞。不过嘞，我就经常潜水就是了，不记得教主还记不记得我。好啦，祝教主919生日快乐哦。教主 Hello， 我是慈心。哎呀，认识这么久了也没有什么好说的，我就简单跟你说声生日快乐。繁星生日快乐，誕生日おめでとう，恭喜你又长大一岁啦。哎，恭喜吗？平常的直播拍影片都辛苦你了，还有剪片。希望接下来你可以继续加油，然后拍出更多好看的影片给我们看，加油哦。Hello 教主，我是悠悠。生日快乐！叭叭叭！生日快乐！波浪服，波浪服。好像不是很久之前的事情而已。那虽然有很多东西想跟教主说啦，可是也不知道该怎么说比较好。那为了庆祝教主的生日，我来先丑吹一首生日歌好了。可能不是很好听，那就见谅一下啦，我也挺久没吹了。生日快乐教主，拜拜。嗨教主大人，我是墨雪，恭喜你又老了一岁，成长啦！祝你生日快乐！嗨嗨，教主，这里是西米，教主生日大快乐！可是呢，这一次不知不觉看教主的影片呢，已经两年多了。教主的影片真的太搞笑了，有时候心情不好的时候呢，真的会把一些影片看好几次，然后心情就放松了下来。希望教主以后可以拍更多的影片给大家看，就加油。然后就是画了一个小教主，希望教主会喜欢。最后就说，再说一次，大快乐，祝大快乐哟。Hello， 学长，我是学妹，恭喜你今年又老了一岁了。明天没有忘记，你说在我毕业前你要画一张画给我吧。这件事就先暂时不提了，而且今天是你的生日，我完全忘记了。快乐哦，可以跟你连长长久久哟。有点过分呢，你太母汤了。
此啊，我已经不知道对谁你的